到了听众上有分班队在，有个了听众就买前几年到平台头去问，说他该唱个神色当个当时哪不大可见，还是唱不动着。那么了，该唱来着了。该唱上海人民广播电台替上海有线电视台联合海里来播出真知他，当多几几年，这样来多前几年的辰光吧，好看看你。那么凭2、3次你只面孔口是为好口口了呀？还是该唱来60位真知他。说起来真知他不止20位，哎呀，现在辰光你才讲紧凑，节奏要快。20位数才是后台那个上方，上个种脚趾头通通都疼，娘都听得满意。啥时候开始啊？方清二次金花又开始，叫神情冷怒不开言，世态炎凉记心机，十里姑娘将我说，透气扬眉在今天下步放此分，相望之心毛必分量，是个意见。我冒名必定是让考试力中虽有，今日的乔装改扮，进得有来世态姑娘，不及同比一人，毫不逍遥自在，待我追呀！啥人？世中治国方清方自文。现在总市长就在，就说你现在福州前门碰着老丈人，看见我身上大是打扮，我要吃跑团的，我要见姑娘出去寻开什么有花有精来。哎呀，顶好碰团菜饼，前3年碰团菜姑娘拿我领到陆川亭碰团表彰。送本我是富家之宝，真知他。今朝我要见姑娘出去，得也要麻烦了。哎呀，我对外友不能来个，一定是内友。这个让我今朝帮我骨头口，为好了内友个吃呀！好了，进个花球门，一进花球门就是内友。今朝是4月14个天气，4月的天气啊！百花齐放，翡紫千红，神府浪向个花园有名个，想要知府只有请客到花园里向来，谁要叫改到神府花园。方清现在一路过来，对过一头大高山，狮子峰，穿过四灯板，追一条棋盘高。老听众在说是棋盘高，伊棋盘高嘛就了4马路咯。这个棋盘高是名不副实，棋子一粒才500个。该条真正叫棋盘高，侪是一副50色子砌了那个棋盘，欢喜扎棋盘有棋子铺盖2日2夜困了，发觉着1千个。现在最出棋盘高不就说一声声音，喂，前面在家当心有失啊！奇怪，神格里向衙门里个马框用了我头顶上的，一看嘛，一只鹦鹉，一只安狗。就说安哥会得讲人家话，人家你意思之说的，你才会讲的。当辰光唐明皇替杨贵妃养一只安哥叫西娘，毛片西吧，可以念一篇心经的了。你真知他老祖宗马世飞老先生还养过只安哥。老先生那教学生子唱72套辰光，学生子分为安哥3位呀。那么老先生注意的要放得在，为啥将来发放？把字过出来，安哥代唱真知他，学生子为反击个了，所以现在安哥代唱真知他，但是500个。方清之你的，哎呀，厉害的蔡平家有10不问口之蔡姑娘了，让花园里向，哦哟，开心啊！今朝是对不得帮到蔡姑娘，但是现在神府上向花园好得这个样子，花都亭台楼阁，才是民工敲墙手起。一时对让幸福着，我要寻着菜饼，都要走那个门路，立刻进来，不如你不会害个呀。那么放弃啪，水顺到胸口头，搞吃光眼，两个球头出来。淫妇啊，淫妇，
想我以蔡平记乃是自己人，倘若不是自己人，怎能穿金花油？来，讲与我听，蔡平记在哪里？给好东西与你吃。搿只安姑子你对什么了？你得蔡平说谁个？是又不得到里向来？喊我告诉你听，蔡平上上火，等些不好东西拨我吃。搿只安姑子你对了社交规律浪向样样物事侪吃着嘛，就让好东西都分吃了些口，不知啥物事。要想飞过去，不来噻，脚浪向有金链条倒了海，那么搿只安姑鸡甲扑扑，嘴巴望着毛蛋蛋被划过去，蔡平姐姐，啥么啦？随了对面毛蛋蛋，我是口不见人。毛蛋蛋一人1岁高，我辣下头哪看得见呀？啊，淫妇啊，对不起啊，少廷给你吃一个空屁啊！搿么哎呀，马三问，人不讲理不会马改，让你自家食缸里向吃点调肉。方清一路过来，1、2、3，最上4人17一颗。搿只毛蛋蛋反为懂得结婚。搿个毛蛋花啊，不是这样一排一排摆的，而是不像是毛团丁，一道里向毛蛋花一好，一道里向毛蛋花一高，实讲一来，好个毛蛋花你都猜不脱。一看，搿有谁这样讲？蔡姑娘哭了啦，想是看下头不知啥个物事。其实看啥物事呢？看下头5字里向金了浪有。方清这年头，蔡平啊，我得来真正有幸啊！想不到今朝的是一位旁头呢，蛮好。旁头子呢，我请来帮忙，期间姑娘出去好寻开心。哦哟，安哥啊，幸亏了，不如我蔡平幸福着个在。稍微分高个啦，蛮好。来口上去让等我放进来。你是主灯红来放香宫，香香烟雨里来做美工。来等我来得来做美人，不如来下头嫁出去，嫁得好点，嫁个中国顶大城。现在啥个？来33年转应我个，等些我见子娘、亲娘人来做孤王头目，实讲一来，来就是我七伤心后头的孤王妹子，搿将来知府只有抓一把了手里，吃了盖盖。侬要杀把理财一种的，你家都是吹风。再好再不，搿么这个让我过去吧。倘使我改变过去，我身上头是打扮小姑娘一号，搿面下来。我到搿面过去，你到改面下来，小脚伶仃，滴子更多，对不住你。啥个？毛蛋蛋上来下去，就是我现在来该条路，我来了该打。我叫英生，让你好晓得，大概你要付出我的好，叫你啥？下头加上彩屏发，43年转应我包个奖，客气点。不晓得方清啊，叫我来龙青上在下头春火分龙青上，把那蔡姑娘听之记着。哎呀呀，蔡明记平大。
凤爷了。蔡姑娘，这次两朵牡丹花爬了个洞口了，在浪口门子里向紧紧。杀上里听见背头有人喊：“蔡明子，贫道凤爷了。”心里别一跳，哎呀，贫道大事哇！该到花园里向那还进来一个大事呢，说了上来一下。不过刚住在一想嘛，这个大事搞来事，哪晓得搞来事嘛？因为大事唱说了，要是气岁了，几岁了？现在你凤爷了。女是你说家人派的，所以晓得是搞来事。啥人派个呢？不为别人，便是山东或者四溪。这个两个同儿啊，一年到要欢喜说闲话，乱不相心开心。到时一年天分析到闲话时，你的饭也吃不落，搿种办法呀。哦，我懂在。从该场呢，我歇歇的把云后的方太太请安。那么西院里向夫人不晓得该，那么我去海山前是辰光嘛，抬头一声，觉得我啊到朋友去烧香，大肚里头妻子你心在，想让彩萍歇歇到白云后去讲，所以今朝辈子个大事没试试我，倘若我得说一声，哟，得长为礼不周，搿是不里头想想，说起彩萍这样子啊，看上去你平常不是到白云后烧香的。你是到大事过去看三大事不阿对，嚯哟，哎呀难为人啊！想想现在大家都在，不能乱不相在，叫男长女大应当皮皮嫌疑。所以蔡姑娘对么不走来，指理了啷个？哎，谁到？才是用人名字，外加里头些，为一个说东江，看上去我酒铺该滚台夸着吧？这个名字蛮要紧的，出名不一样，三个像你这样神仙有三万军，听着哎，有道理，名气，听个名字好听，那还有户口，不叫神仙哦，叫神山东，你都听到了，就觉得不是一者，所以名字的蛮要紧的，真呀。我拿蓝牙把子剪出来这样，你为要对我怎样啦？搿么大家口口在。为的女儿泪人开，蔡姑娘不走头来一口嘛，哈，舌头没上大事，蔡姑娘咯咯一下嘛，舌头飞动相口。生不出红内的芳香，搿么不对着哇？手彩萍的三角里浪，已经要天机芳亲，地气芳亲。那今朝芳亲来得反而不认得你，那搿里向有个讲究在，只因三年久。两周头，这个2周里今朝谁了孩子？其实不知，只能受一面之交。那么前周看见方切辰光，伊这个虽然相公，今朝比个大事先生，搿蔡姑娘实上一看嘛，哪认得出你？
子你好得来，好的上喏，口语么同儿他呢，难吃烧饭当上个新年，哪不一个没上台是闯单里向来，那么讲我哪弄法呢？说是蔡姑娘面孔就憋住的嘞，像满袋花上一抖，心里一急，我骨头上后了浪支出来，马上去试喽喽，那是刚你还看在，像水盆满袋子啊一抖。他面能文语只一能，腮红更比梦得红，玉臂凤门太极宝，他应够西来与最蔡姑娘也想带下去，忙中闺蜜得一看，哎呀，最风，这招胆子厉害了很。回过身来，忙中搿面得，哎呀，一不能下去，什么胆子真的厉害了很。这个胆子超咖啡个呀，离了个眼袋看，那也没飞下去，下去背也经过你身边，不样唔少，别我龙过你身边，不你拉拉吵吵嘛，像啥样子呢？所以回过来，来让我立定陈大头不想。咦，方清觉着奇怪，对我口子半日，陈大头不想，不认得。阿爷呀，蔡平记，难道贫道你都不认识了吗？少年认得那种巨后代人家，生于不想，为不想了。龙清上口。这年头我得来谁一旁狗头个呀，来谁忘记的？蔡平记呀。想我三载之中，神梦蔡明之济公一米，难道你竟反为了么？什么子？我得个人3年当中办过一周团，搿么让我想想看，我3年当中嘛，得哪两个单子办过团的？哦，对着，城隍庙里3当讲。那么上一场我去山乡当看你同我讲的，就在蔡平这条托内啊。请到来要夫人来和无法做行改，不对哇！城隍庙里3当讲嘛有3做守关，现在搿个人是光我不要，哪当俺不是也闷闷在。我与你3年之中，在哪里相见过的？啊，为夫认得了，而且那么方清都有点黑着，黑的上蔡姑娘眼睛尖得不得了。啥事体现在望口是口，不认得我，不教应我。阿位表教已经把了市里姑娘不得另外高人。我本来公要搿只位置拍脱了海子，不叫我公要，我要接，叫我公要没搿只位置，所以你没改讲。方清这你的今朝要别离出来，让我讲得清爽点。可你叫我啥？倘是叫我公要，定谁表教，证据是我告知过。倘是不叫我公要，那么我大吉。蔡平之呀，向3载之前，蒙蔡平之领导陆川庭上，请小姐小女我们相见。后来与蒙蔡平之相送出游，难道你今反悔了么？哈，如此说来，你莫非是河内方相府中公子不仁？哎呀，我讲。公要这位置拍他了孩子，真那是公呀，公人呀，乞丐呀，乞丐呀。那么蔡平为啥上来不叫你公要叫你公子呀呢？这个就是蔡姑娘的私心，因为你身上想带着打扮，倘若我马上叫你公要，那么你到说起来不是该。等你3只要弄个台子，姑娘说啥名堂呢？对不是3只要不儿，所以背也闷清爽，问我来4个，可是反说呢台子，哪怕和尚嘛，还是我姑娘啊，所以了理解两三姑娘。方清两三答应两种表情，地上听见公子我讲，别再告诉你的，所以正义理是真，那是
后来听见故意呀，故意定心的，只要成全是我高继母有心嘛，乞丐呀，乞丐呀。哦，蔡姑娘靠我得嘞，这个人不容易寻着个，妻子3年想想不。你来要炮子王本，和天下人分寻着，你先条规律浪向想分想着，来太太欧堂里向等分等着。科长，我一个足不错的丫头，辣浪花园里向采采买点花，碰着只狗腰子，还上娘问问里，你3年到底辣落达，哪会得不3岁的人？说出蔡姑娘心急的人了，恨不得一口气通通问光。故意想要回答也请问故意，怎样？自从狱中一笔送定低迷离人，3年后此几岁，一向闹放起身，因我不悔红内，今朝谁想相认？可能相见来意，是非女伎了万本。与我大家装束，弄到这部眼睛，水中深纳后发，是非得了功名，但也请教请教请教了。李大像大事先生了通手头呀，少个3年事体噼里啪啦侪问光噶。蔡明啊，派代敷衍嘛，问一句我答你一句，3年事体侪问光。不乖，我先问问你哈。呀呀，蔡明姐，我们已经3年不见了。正是。呀呀，蔡明姐呀。故意。那个屋头好有才情，有见识。我到东家三哥当时后来辰光，有个陈康仁先生李府郎向屋头才会讲毛事的。你要问我3年做点啥事体？随便记呀。18浪向登出来，必定必三角。实在我是冒名必定学上考试，理中3月，还是蛮奇怪的。毛丹花看看，毛丹花神称富贵花，娇得不得了。我哪里比作势利姑娘？今朝姑娘来奈何我不得。交到那行程度啊，当辰光武则天为王，大冷天啊，御花园里让落新一片希望，不知哪不里想出来，说在门家这个花园里当个百花齐放，今看寓意到门家走来，所有的花侪开，就是牡丹花不开。牡丹花这年头乃是人中之王，挨着的花中之王，分到开花的辰光不开，武则天要轰了，晓不啦？我海南开花，你到这里不开花，靠！10里5不血，8里5不皮，充军充到小南湖，充到湖南洛阳。所以现在洛阳牡丹花顶好了，不然武则天充军充得起个。想3年是平里聪明才不比。你要问我3年做点啥事体啊？平内聪明才也不比。猜啥么子呢？一句闲话，假如一郎三鼻子。
后吹一句，叫陆一郎随便紫禁神。哎呀，搿句子我懂的。陆一郎就是上女，因为上女追慕余家辰光身处陆牌，所以叫陆一郎。乃么清补大白，陆得清两样的。那么紫禁城皇帝登了上火，乃昌大人的大事嘛，皇帝的金楼里总归搭不上去，但没难猜呀。哎呀，刚就猜想该搭不是讲闲话地方，该到上上火，该到当阳台，还是三国志当阳台，不是该，是当初太阳这个台是讲章，这个当阳台。哎呀，该到讲闲话，交付方便得来，啥个？我来邻里的书房里坐定下来，我来细细叫盘门里对个。啊，各位，彩屏像此间不是讲话的所在。我得对个，因为该到来看呀，各自几百本书晃啦，到哪里去睡呢？到书房中睡的可好？寿定之讲到行上，道义甚好，切。如此要归应得了。蔡姑娘，这次两朵牡丹花追了门前，方请你手里向风烛雨中几杯跟了后头。彩屏追没追，肚里的泥头发闪闪，走狗不停。开得了呀，绝对不可能，但是做官在。哎呀，那么只有做官嘛，为啥要但是当兵来呢？哦，明白了。莫非他给你莫无应言，来是神？升行头来嘛，来试试你心肝。哎呀，还不对哇！只有做主官嘛，那班队浪向
500方亲的名字叫500名士分组过问。哎呀，太奇怪哉！怎么下郎为是分明事？他好厉害能力的姐，刚就在什么彩屏啊？你推新旧啊？马上就要到书房去呀，但是书房里嘛，就还当面闷着啊，多猜猜点啥，多想想点啥呢？对个，对门前一看嘛，哟，侯先生去写书房已经带走，带了碧玉洞天香楼，只见那清明地的绿丝彩姑娘眼睛抢着一步，拿书房门嘎噔儿推开，转后一声：“各位，请到李书来。”哎，是。方清踏进来一看，这书房并不很大，但是布置得非常优雅。当中相反他两旁边墙头浪向红门三字挡住文章，说谁了？这面墙头浪向一只绿色的壁布，这面墙头浪向一只叫微翠眼镜，所谓书记靠背书记，叫石窑书大，花香不在多。可他的确，房间外布置的外布置特别交关了。有只外布置的朋友，哪怕12个平方一只房间嘛，靠着3个方台子，4只3个靠背，3点个沙发，桌上旁边嘛一只药物箱，药物箱上头一只红灯棒收音机，2只喇叭在上底会放咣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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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来得个喇叭。有只房间蛮大，20-30个平方，户外布置太完整。药物箱上摆只煤油炉，梳妆台上摆上橡皮套，就不等样子。现在放心得了让最为可啊！彩姑娘跟到里向，2朵牡丹花往从花瓶里一插，各位，请受了。哎，是。彩屏子你受了？是多谢各位，随了河水位置里收定。可里收定，方清喜嘎嘎。青布套子里向蠕动几杯，拉开一点点口，台上一放，来了。哎呦，吃饭高上拿出来再。上面的鱼动机杯碗，上彩屏在东家，本来是不东家，让流浪向做帮子，睡着个欧不睡，门三条是在这个上面，那么三条得里讲，这个叫鱼动，这个叫肩杯，转过来拿给，实干了彩姑娘写的。那么最近呢，去到白云岸去，高浪向看见个中人，拿着鱼动机杯，吃咚咚唱台的，唱这张台顶，不人不理一个动的。对姑娘妈妈姑娘。你总之搿个当是苦着娘，一日天唱下来个大庭弄地，不然你三叫泡粉啊不干完，告去把你问问里口。各位，哎，这是什么东西？到底下头鱼动机杯来发动的，这叫肩背鱼动啊！肩背鱼动也来做什么？唱大人所用。像唱大人嘛，有什么好处？没第二讲。唱大人不好吃呀，太饭行当，生得太饭在，户口到一家人家，到人家门口一来，啪，唱大人，多2个铜钿出来，再把各位讲。唱大人不懂讲，刚刚不要讲二婆样、狗虎样，不要说噻，我们就是真正唱大人，那做主顾着，我讲今日挖出来不能见姑娘的，彩屏子呀，像我方才在蒙台台上有一句实话。叫陆一郎随便紫金人，名里猜一不猜，李到二斤猜来。哦哟，看起也懂啊！让我猜一百猜用不着，猜子一百猜是难猜猜昏脱的，抢眼睛多了几周嘛。有在。各位，像各位今日的来意嘛，要怪不想猜不必。用不着100遍，是个数据人18个。50遍，一不想，一个猜，鱼不想，几猜，这样3猜就能猜入各位的来意了。我听我举着猜猜，听听看，你到
菜来。没来啊，向妖怪猜入之后，你也低低头，应允我一声。哦，你猜了子也还给我低低头。说你对金砖如何低头噶？我只好等你黄豆头。我指点再说，这个是肉啊！手指们妖怪猜了，这第一猜，第一猜嘛，那。莫非是一路功名之于老，杨梅透气是等人。哟，一猜就猜着，那不是正统公民、一路公民的扬眉吐气，现在上门来着，能低头，我不来噻。这一猜。不是的，不对的，不爱，我有两猜的。各位，这二猜嘛，一定要猜熟了。那莫非是姬贵夫人生人陪？你是假装有我来失神心？一猜两张。那计划姑娘势力呢，是为了矫装改扮，试图人心。哦哟，小菊，我是顶聪明啊！那么呢，低头啊，望得头，嘿，不是的，也不对的，不爱，为什么要猜了呀？各位，这第三猜嘛，一定要猜熟了。我总归得来望得头。那莫非是相知一步归阴计，对日儿童为风云？搿才华比赛，那么看上去姑娘乃是不得已了还。现在相思已过，再做这一仗，等机会了，对日儿童再去当个公民。花比赛，这一猜嘛不是的。也不对噶。哎呀，我想想呢，今朝来走上三条路，要么组织古仔，要么假装改扮，要么真的出高组织大事，还是踏不出这个三条路的了，那谁不对呢？哎呦，不对呀！你看看，现在这个面孔口，实特兮兮香眯眯。哎呀，非我猜着子，连当黄得的飞耶飞耶！可是我今朝猜的明朝猜不得怪。没哈，我打一本正经猜，你说等我乱不想，你或许乱嘛，我还来得呢，乱乱闹。各位，想这一猜嘛，一定要猜熟了。你总归猜不着个噻，怎样？那莫非是龙后三郎当大家？可是啊，哎呦，弄得是江西气质，江西龙虎噻，太有了。太有啊！不眼光，这里经典还这样。莫非是神王面里做之兵？神明路又商场里向吧，太近了。哎呦，你太疙瘩哇！有的太有，近的太近。但是蔡姑娘猜了猜的巨好买菜，等脱你两声了。不晓得蔡平啊，你不能等的呀，你一定会等出事体来这样。哎，各位，这一猜不是，那一猜又不是，像妖怪们猜不熟了。啊，想我是说不为太想的子，哪能猜得碰你水真弄得的大喜神？你一句三言四海为。我猜聆听，何止永绿你公子身？还是请各位你司机讲了吧。就是乌头乌腔，猜不着的撑了等了谁来个？哎呀，我是说过饭太乌头，哪猜得不你大路人噻？啊，我现在像新人了呀。那么放清楚你对让我想想看，我也像新人。一想嘛有点像个，何以记得今年通光年度生，
阿爹老娘讲有钱可以报，娘水果上16年，现在可以享享福，家风一品太夫人，自家李中三牛方出尽人后，出尽小皇帝，啥人非要毛毛个长？皇帝爸爸做媒人，天边要叫奉旨做亲，抄高抄大个铜钿，统统发还给我，我人饲养3人了孩子。那么本来我想人人开心，说说句话，乱乱不想想，招发那个题目，既然你说我做新人，谁做新人不想想吧？方清啊，哪么来发脾气？李神春句话大王，来去说句话，那么所以必是假新人，无为继续。他正辣昏昏沉沉的辰光，耳朵边浪听到有人辣叫，眼睛张开了一看嘛，自家囡儿啊，索性啊，娘，不听女儿，我实已想。有句女儿两泪淋。
身对侬妈妈，所以啊，娘，家为娘，怎能承受女孩随口生？你不里多怎么的这个？你叫我哪边心痛呢？所以想，你会不晓得，我们在就要牺牲着。那你娘永永远远看不见我子，本来不想对你娘讲，但是有桩重要的工作要你去做，让我来着是吧？娘，所以我进来只是那的人是。是啥？倘若再不找实情，绝不离儿大体命。啊？女孩岂容你娘随口？岂人离乱你不发声？怎的人非我君？只因老俩还相亲。倘若有牺牲，一生为众人，我终究牺牲一世为生命。风雨却也真能拉泪中啊哭出声。儿说牺牲，娘有死。娘儿俩生死不离分。儿是来，娘是等，等是相守，不能分。碧落往昔，娘呀跟你去。莫怨
侬个闲话说留下来看我，啥个意思讲？答不懂。素英啊，娘，为娘你美一话对于婚，我所以无用。怎能做对？真娘年纪大在，还能怕啥个用场呢？娘，我有桩非常重要的事体要你去做啊！哦，娘，有一张当有登记表。素英啊，我明白着，你放心，搿张党友登记表，我一定交不了党。再讲天光头的辰光，辣菩萨面上抱怨呢，抱怨呢要做大官啊，抱怨呢将来讨个好点的高下。今生今世，我替呢只能表教表弟，到来生当得富财富，到下世里向富昌富财。表教表教，该世里也分得来包堂顺亲，下世里是不知阿棒就辣海了。表教良心叫我好，不帮我讨
高下代理之了小人卜太太，搿搭的确。神采我替方太太搿对菩萨辣让封建社会里向说教，随是讲到现在也并不大多。真的让自家的亲娘头着了，往往也不得是幸福了，总归不大大无心。现在小菜上歇歇听见，哎呦，王干妈，你都跳进来幸福蛮好啊！哦哟，你个幸福啊，太歪个！那你自己做那个什？